雨落在高雄的港上，湿了满港的灯光，有的浮金，有的流萤，把几乎中暑的高雄轻轻地拍打，慢慢地摇晃。红入了清凉的梦乡，阅读也可以是一场日常生活中的冒险，带你去到不同的地方。2022高雄城市书展，欢迎大家一起来参加。